大家好，我是打铁胚的胡师傅。今天有网友让我给制作一个黄铜的烟灰缸，咱呢今天给安排。咱把边包上点铁丝，热度的。压下边更加紧实结实。它让它切的切丝边上更加紧实。再给镀上个底。这种黄铜的做烟灰缸好看一点。这小件吧，咱就不用那个圆规了，咱就自己画的时候留出上的那个寸就行，上底的那个尺寸。上这个东西不能太紧，太紧了容易发颤，太松了咱做的这个口很容易把它撑开，它是不紧不松的。这样，咱们上面压上一个加强筋，这样更结实更美观。就是这种12公分的直径12公分的黄铜烟灰缸，咱给制作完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打铁胚的胡师傅。有网友让我给做一个老式的水桶，咱呢今天就给安排。咱给用的是06的后代的铁皮。咱把上面压上一个筋，然后上底的用的。这道是咱压上冲底用的，防止那个底摩擦，上一个冲底的东西。压上这一刀的目的就是咱提个水呀，不打颤，更加结实。
把下面上一个冲底，防止它摩擦，耐用的。行，这种老式水桶，钢筋的边儿，然后下面加了一个冲底，防止摩擦。咱给网友制作的老式水桶给完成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打铁培的胡师傅。最近有网友呢让我给做一个低把的那种叉子，有的地方叫托子，咱呢今天就给安排。加上一道加强剂，
上面结实，插的那个把了更加结实那种。行，就这样。这个地方咱用铆钉铆了一下，不容易撑开，更加结实。前面没有打平了，就是说咱扫垃圾扫个土能扫起来。就是这种给网友制作的低把的叉子，咱也给制作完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打铁皮的胡师傅。最近有网友呢让我给做一把过去老式的白铁皮水舀，咱呢今天就给安排。咱给下料用厚点的做。咱把它的边缘，把这个水舀的边缘包上铁丝，更加紧实结实。咱给剁个把，厚点都是厚的。
咱把这个边儿给包一下，防止有东西灌在里面。这种水舀这个头沉大，咱把它加上一个支撑点在这边，更有它的承重力。就这种加撑加厚的白铁皮的水舀，咱给网友已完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打铁皮的胡师傅。有网友让我给制作一个紫铜的给鸟加食用的加料器，咱今天就给安排。铆钉也是用的紫铜的。给网友制作的紫铜给鸟加料器，咱给完成，就是这种。胡师傅啊，哎，看到了吧？锅底坏了，你看给换个锅底吧。行，可以。换厚点的吧？啊，换厚的。啊，这锅用了1、20年了吧？啊，是。再换个底，又得10年、20年的没事。不用太大了吧？哎，不用太大了。
这个把有点松啊，这个把。你给紧一下吧。好的。哎，试一下水啊。啊，好。行，行了，好了。好，谢谢胡师傅。不客气。胡师傅，哎，这个加料叉子坏了，你给做个新的吧。可以，可以。就做这么大的吧，是吧？哎，对。好的。咱给你做厚的吧。哎，做个厚的，耐用点的哈。行，可以。这块料正好，厚点的。养殖用的加料的叉子，小叉子咱给完成了。大家好，我是打铁皮的胡师傅。有网友定制了一个9公分的茶叶罐，咱呢今天给安排。
咱们做个上盖。咱把它敲出一个，人工敲出一个鼓面来。就这种9公分的茶叶罐，咱给完成。大家好，我是打铁皮的胡师傅。有一个网友让我给做一个，就是他洗澡用的大一点的，就是加大、加厚、加深的大号盆、特大号盆。咱呢今天就给安排。咱开始给下料。咱打一下，压一下扣。咱压上一道钩，然后这个边上给包铁丝的时候，包钢筋好包，也使得加强结实。咱把这个边上
包上点那个钢筋，凸的钢筋，这更加结实，让这个盆更加结实，因为它大，所以说咱得包上凸一点的钢筋。先给压上一道加强筋，更加结实。这是今天给网友做的大盆，直径是80的，深度是30的。边的把手呢，咱给做了一个活的把手，就这种特大号大盆、洗澡大盆，已完成。